好，主播苏拉台风目前就在俄伦比的南方190公里处，也就是说是最接近台湾南端的时候。那我现在的位置呢，就在台东大武乡的大鸟村。你可以看到现场地上都是土石，有土石流堆积，造成积水的状况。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台风带来的强降雨。风雨是非常的大，而且一阵一阵的，只要有遇到下雨，村内就会出现像这样积水的情形。那原因就是因为大鸟村呢，其实是属于山坡地形，只要遇到下雨，再加上村内的排水系统还不是非常的完善，因此呢，你可以走在这个村内，到处都可以看到像这样子路面积水的状况，甚至是这个泥水从这个排水孔流出来的情形。因此呢，为了防止这样的灾情又再发生，村长其实早上呢也协同乡公所的人员到村内的可能发生灾情的地方来进行会勘，就是不希望说因为雨势这样子一直来，会造成这个排水孔水位上涨，甚至淹到住家里面。除了发放这个沙包给民众回家进行预防性的准备工作，乡公所也预计会在傍晚调派至少1辆怪手到现场来进行预防性的这个救灾的工作。目前呢，这个村长其实呢也是在村内来四处巡看，就是希望说看看哪边淹水的状况特别严重，也会尽快的通报乡公所来做紧急的处置。以上是现场最新，再将时间镜头交还棚内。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